嗨，各位观众，我是学兔。我们现在人在桃园，没错，我来到了桃园呢，不外乎是为了处理一些事情。既然都到桃园了，当然就是要参观一下我们萤客馆啦。很怀念啊，我先进去吧。现在呢，萤客这里也成立了战队，一切都有点不大一样啊。嗨，回来家乡一下，体验家乡味。嗨，好久不见。学兔敢尬包啊？尬包，我现在身上钱没那么多哎，而且尬这个干嘛、啊？玩啊。所以你现在是打算要抽哪一个？来，叫我来帮你是吗？选那个妙蛙花好了。那就正常啦。我来萤客这边其实是有几个目标要去做到的。第一个呢，是萤客这里终于可以让你的牌拿去送检了。大家有没有看过游戏网卡片？有一些玩家呢，都会把那些比较珍藏的卡送去检定，它就会变成一个亚克力模板，上面会告诉你说它品质多少啊。可是那张卡片呢，之后就没办法去做使用，它就是收藏，并且可能拿去卖钱。萤客呢，可以达成你的梦想。没错。想问一下，这个送检的话是有哪几种可以去做选择啊？目前的话，这边是有 PSA 跟 BGS 这两家。是有什么差别 ？BGS 的话，目前我们的认知上，它会判定的比较详细，它的有到小数点，一般的可能是一到十级，它有到0.5。一到十，但是有小数点就对了。对，这样的话鉴定一次要多少来着 ？BGS 的话，它比较快，那它比较仔细，所以它的话费用比较贵，它一次是1200。PSA 的部分的话，大概是800块。它时间会比较久，时间各是多少 ？PSA 这边的话，大概是一个月左右，还是蛮快的。BGS 的话，大概是2个礼拜吧。就是有人跟我讲说，雪兔我可以帮你去送检，可是最快要3个月，最慢要半年。因为我们这边是刚好有代理商，刚好跟他接洽，他说帮大家做个服务这样子。OK， 雪兔呢在这边呢也没什么卡片可以马上去送检，所以我打算直接现场开包，开到什么东西直接拿去送检。当然，我们最希望呢是可以开到一些可能全图人物啊，或者是比较代表性的宝可梦，就如同雪兔所说的，目前在 SM 环境里面就只有金色宝可梦和 HR 的喷火龙比较有那个价值可以去做送检，以外的就还好了。这样的话会比较推荐开哪一盒啊？您是要人物吗？还是要道具呢？我们还是开 TT 好了，直接拿个新的给你开好了。我们中了就停，反正雪兔圈就是中什么就送什么就对了。对，我就中手送手。一盒只有一张 HR， 抽到 SR 以上。好 ，SR 以上我就停。有这么飞吗？有中吉拉奇还不能停？不行啊，吉拉奇其实已经算蛮不错了。第一包，绿的，好像没什么好的神奇宝贝。第二包。我们今天干嘛？抽包这样虐待自己的荷包、哦？这有白色，有白色，真白还假白的？要停吗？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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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假白，比比鸟，一个护符，还好哎。今天是一绿一白，老板你选一个，我选一个吗？对，你选一个，我觉得这个好的。啊，你这个应该是会帮我抽出绿色，白色，哎、欸，白色，然后假白，有边吗？有边，对，假白，可恶，耶！有闪电鸟跟长板森林。可以接受，这个先给他放的，我怕等一下可以拿去送检。直接拿闪电鸟去送检了啦。第四包，如果你要送检的话，你在开包的当下，其实你就要马上去做处理，不然的话，它只要有染一点点的灰尘啊，或者是指纹，都会影响它的品质。啊，没东西。结束的荷包要哭哭了。我本来想预计在6包之内解决。白色，有东西了吧？电龙，这样放的。羽毛万一可能会想要给他送检，我缺一张。你再讲，我就把这张拿去送检了。他说是什么鬼？这张不行的，不行。现阶段已经有一张RR 了。SR 也很配率很低耶。加一盒应该还会一张啊。绿色抽到 RR 就送，没什么意思啊，对不对？这太简单了。哎，不行啊 ，RR 其实也才几张，4张而已。一盒是3到8。我现在开几包来着？现在好像是第7包，绿色。哇。
女生就别看了啦。哎、火场没有，腰肠，好，腰肠接受。对啊，学兔的荷包，对，像碧玉的白色，不是，好像是假白啊啊，是岩咆哮，是，哎呦，傻，快出来啊，我快没钱了，救命！学帅在大叫，打包会比较好一点。喵哦，耿鬼吗？好，信你哦，信你耿鬼，绿色。完了，那再一个十包了，白色假白，可是有那个吉弄鸟，吉弄鸟其实还算不错啊。好，可以接受。十包了，绿色，看来你也是个非洲人。没有，不对。哎、我们已经抽了一半了，三分之一吧。绿色，节奏都崩溃了。我直接这样子，直接往这边往上开。白色，哎、有，这应该是，这停了。哎，可以了，停止了。这张人物叫什么来着？那只。好，我们先总结一下，我们到底开了多少？十三包。可以啦，三中三可以，我觉得可以接受。现在要选择两张去送检，其实这张它的价值没有到非常高，大概300吧，差不多。但是我们只要给它送检，上面套一层那个检定的证明，它就会要升1500，因为检定就要1200，怎样子我都给它卖1500。现在因为我们已经包套了，刚刚我们也没有做什么其他的折痕，那它现在的品质以小数点来讲的话，应该也会带9。那另外一个我们要送检的是哪一个？我在想闪电鸟，闪电鸟送检会比较好吗？闪电鸟比较贵，我们就送检闪电鸟。送检要一个月吗？我差不多一个月之后再过来拿我们送检的这个卡片，来看一下它的检定呢是多少。这个就给他送那个 BGS， 然后另外一个是送 PSA。好，就这两张了。好，那就麻烦你了。资料再帮你填写好。好，没问题。那现在呢，就准备要付钱了，我准备转账了。我本来想说，顶多就抽一包，随便拿个抽中你之类的两张来去做送点就好了，不需要花那么多钱。刚老板直接挖坑说 SR 以上，好，那我就直接抽了。SR 以上再抽。哇，我是直接 RR 就送钱了，我跟你讲。我们先到这里啊。现在我们那两张卡呢，准备来去送检了。检定卡片呢，我希望啊，如果大家真的是在玩 PDCG 的玩家，你有什么珍贵并且对你来说极具价值性的卡，你都可以拿去做检定。而这个服务呢，我也只是听过，看网络上有人去鉴定过，可是实际上呢，要去哪里做鉴定，还真的一个人都找不到。排站要不是有一个玩家跟我说，我这边刚好可以来帮你去做送检的话，真的没有任何管道可以去做这一方面的服务，而一客馆这里却可以让你达成这样的心愿，抽卡包，啊，你抽到了一张 HR 的金火龙、金龙奈啊、金狮啊、金月蛇，可以直接拿去做送检了。相信我，这些卡片呢，应该在20年之后就会有它的价值存在，你不可能奢望说它在2年后就可以卖到可能2-3万的价格，没有。为什么一些游戏王的卡片跟一些 PDCG 的卡片到现在会变得这么贵？最主要是绝版了，所以越老呢就越有价值啊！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是雪兔了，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我也希望以后就尽量不要再抽包，可恶，每次抽包都真的很非洲。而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呢，记得在下方留给雪兔，以及相关的检定问题也可以直接私密给一客馆的粉丝团，订阅雪兔才可以看到更多影片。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啦，各位拜拜。